嗨，大家好。追梦人这首歌怎样才能唱得更好听呢？我们需要抓住两点。第一点，这里面会出现一个渐强渐弱的处理。比如说你们看到这个地方啊，它的这个记号，这个就是一个渐强，这就是渐弱。那我们在这样唱渐强的时候呢，要把声音逐步逐步的推上去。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你看声音是推上去的，然后呢到了这一句又是渐弱了，那咱们就把它给弱下来。春雨不眠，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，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它的这个弱收的处理，看第一句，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轻轻的收。 OK， 请同学们带着这两个问题跟老师一起来学习它的主歌部分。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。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春雨不眠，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，让青春娇艳的花朵展开了深藏的红颜，飞去飞来的漫天的飞絮是幻想你的笑脸，秋来春去红尘中谁在宿命里安排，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。